时间里的决赛哦，加油加油，选手都加油。接着呢，大会成绩报告及颁奖，传统剧目得获得前三名的，第三名坚持乡，坚持乡，第二名乌来区，乌来区，第一名复兴区，复兴区，麻烦派一名选手至司令台前来领奖。我们刚刚传统剧目的，麻烦派一名选手来领取。太阳话妈妈怎么讲？我大是不必。雅雅念一次。雅雅不必。啊，雅雅买头，雅雅买头。你跟谁学的？还是我大是不必。哥，我是大是不必吗？传统剧目比赛的哦，麻烦复兴区、乌来区、坚持乡派一名代表至司令台领取奖杯。那社会男子组两百公尺，我们先不打一下成绩，因为怕你们再准备1600。这个是坚持，坚持乡，南澳，大宜兰大同，然后复兴、乌来、泰安。加油！坚持，坚持跑第一棒的是林雨琦，下回交给吕威。加油哦，三队的已经哦差不多了，来加油，三个队友都加油，好，目前由复兴暂时领先。复兴区第一名，第二名泰安乡，泰安乡。
唱一首嘛，你是外国人吗？你们两个唱。你妈妈击败，你妈妈击败，你妈妈击败，好了，唱吧。没有。妹妹，你真的是夸张。怎样不爽啊？他就是牛逼，牛逼大姐。来，来一下，来一下。哇，你真是很勇敢的女生呢，你。请问是？点到蓝色的。是拍母乳。啊？在问他拍他们母乳吗？可能不大适合哦，因为小孩子他们的这个还有他们的肖像权的问题。家长都在旁边跟公开活动。没有没有，你可以拍人，但是你这样子直接拍摄人是不行的，再唱一下真的是不行的，不是说公开活动，再来家长在哪里？你是学校老师吗？是的。你校长在哪里？怎么了？什么事情吗？啊？那我可以请那个这边主办单位来去吗？可以吗？那你但是你已经拍摄这样子是不适合的。你是家长吗？不是，是我带过来，我要负责任。你是还有乡公所带队，不是你学校带队吗？那我们可以今天是全国太阳运动会，有拍太阳鱼，怎么了吗？什么？不是，我是说你想要做什么这样子？你本来就没拍母语啊？拍母语？今天很多记者来不能拍吗？自媒体不是我，你要拍没问题。那请问有没有授权书？什么叫授权书啊？原来你不知道，你常拍你不知道有授权书。那如果我这样拍你，你觉得适合吗？你还有什么事？你讲嘛，好吗？你讲嘛，那你讲嘛，你跟我讲。你不应该拍我，真的是不可以这样子，先生，你真的不应该，不要紧张，我没有要特别恶意。拿下了冠军。
的炮友怎么翻？乌拉拉木恩。那如果你可以讲乌巴布登古大虾，你那个你要堵住他小便出来的地方啊。我是太巴郎的土生土长的金虫。你国语名字叫什么？叫做夏赫尤郎。几岁？十岁。住哪一村？乌来村。爸爸跟妈妈都泰雅族哈。对。是体育班的吗？对。哪个项目？篮球的。预备开始。摩托车的嘛，摩托车不贵。很好，看镜头也很好。很棒哦。厉害。很好，继续。宜兰大同还有一圈，
李奥交给陈建军。胡兰加油，刘云轩要交给尤孝天。加油加油加油！好，四百会相当的，要有速耐力哦。好，武峰这一棒是第三棒，林宏伟交给黄清福。还有一圈，宜兰大头。好，玩这一圈就是你。舔 B 怎么讲？舔 BB。舔 BB。你用你的嘴巴去舔 BB。打电话舔怎么讲？舔。你要去舔啊！打电话怎么讲？舔。陪伴。陪伴 BB。陪伴 BB。陪伴。陪伴 BB。陪伴 BB。哦。就是要用陪伴这样子，陪伴。陪伴 BB， 陪伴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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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B。 你不是这一组的第一名哦，也许还要看我们下一组的第一名的表述，所以大家都要尽力，大家都要尽力，加油加油！乌来，还有一圈，武峰还有一圈，好，宜兰大同即将的抵达终点，再加把劲啊，否则我们是两。阴唇怎么讲？我拿手，我教的，不会啊！你就说谁会教这个？嘴巴怎么讲？挂，就你就挂 BB 就好了。笑怎么那么凶？先教你。男生的器官怎么讲？大。女生 BB。小声一点，小声一点，然后背话。大 BB。你给我小声一点。BB， 好了。要拆掉，要离开，没有，互相保留证据嘛。你要保留你的证据，没关系，你就拍。但是你那个东西先给它拆掉，好，那个电先拔掉，好不好？
你这样涉嫌到什么东西吗？你赶快去猜，你不要再拍我，我有权利哦。你也在录影嘛，好不好？你去猜啦，赶快去猜啦，哎。我知道我会去猜。那先生，你刚刚就这样，我不知道你叫什么，我刚刚那证据忘记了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就几个把子，好不好？你要窃占公家的所有电脑，所有财产，好不好？你不要随便乱用那个字叫窃占哦。你先把它拆掉，好不好？村长现在是有很礼貌性的跟你讲。你那里拆掉，这是你的现场。让我哭，别爱。